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超级开箱。那么今天这期节目呢，给大家开箱两款产品，分别是 BOSE 的 SoundSport Free 和索尼的 WF-1000X。那你光从这个包装上呢，就高下立判啊。不，我指的是价格。那 BOSE 的 SoundSport Free 呢，要比索尼的 WF-1000X 呢要多那么200-300人民币，差不多这个样子。那光是从包装上的信息就可以看出，这两款耳机呢，其实是定位非常不一样的两款耳机。首先呢，就是索尼的这款耳机是带有主动降噪功能的，也就是可以对一些低频段的声音，像飞机啊、火车啊，包括一些交通的汽车轰鸣声进行降噪处理。而 BOSE 这款耳机是没有主动降噪功能的，但是呢 ，BOSE 的耳机的这个设计上呢，更符合一个运动上的要求。那同时呢 ，BOSE 还具有防汗的功能，所以呢，是更适合一款运动的耳机。而索尼的这款呢，则是更适合上下班通勤时使用的耳机。然后其次的一个区别呢，就是它们的续航时间。BOSE 的这款耳机的续航时间呢是5加10个小时，也就是5个小时的最长续航，加上这个盒子呢，能够另外提供10小时的电量。而索尼的这款耳机呢是3加6小时的配置。那有意思的是呢，之前给大家开箱的那款博奥的1.8耳机呢是4加8小时的配置。所以呢，很奇怪啊，3、4、5啊不重样。好的，那么既然知道了这两款耳机的主要区别呢，我们也就不多废话了，我们直接开箱测试一下。Wait a minute. Wait a minute. You know, this is, excuse me, a damn fine cup of coffee. I'm gonna let you in on a little secret. Every day, once a day, give yourself a present. Don't plan it, don't wait for it, just let it happen. 好的，欢迎回来啊。那么在这几天啊，通过无数次不停的对比这3款耳机呢，导致我的手机因为蓝牙的不停切换呢，都宕机了无数次。那总的来说呢，我大致对这3款产品呢，都有一个比较初步的了解希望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，做一个横向的对比。那首先呢，还是按照之前一个视频的惯例呢，先从颜值上来说。那我个人呢，还是觉得博奥的这款1.8无线蓝牙耳机呢，是颜值最高的。主要的理由呢，是因为它简单的设计。博奥的耳机上面是没有实体的按钮的，而索尼和 BOSE 的这两款耳机呢，都是上面有突出的实体按钮的。那也正是因为这些突出的实体按钮呢，影响了整体的美观。所以呢，我个人认为还是博奥的1.8是最漂亮的。那就功能上来说呢，3款耳机真的是各有千秋。首先呢，3款耳机都自带有各自的 APP。那索尼 APP 的功能呢最为丰富，有主动降噪的设置，可以像博奥的穿透模式一样呢，选择接受外界声音的程度。那索尼 APP 呢还有另外一个功能，叫做自适应模式。在开启这个自适应模式之后呢，它会自动检测你当前是在哪个场合，是在走路呢，还是在运动呢，还是在静止状态。那么根据检测的结果呢，它会开启不同的降噪模式。那我觉得呢，有这个功能呢固然是好事情，但我更倾向于自己来设置我想要的降噪模式。不然呢，我本来音乐听得好好的突然起身走了2步路，主动降噪就被关闭了。这就很蛋疼。那我之前上一期节目呢也说过，博奥的穿透模式呢是有一种电音的感觉的，像录音机放出来的一样。但是索尼的呢就没有，它是100%的纯声。那这可能呢就应该是主动降噪和被动降噪的区别导致的。那索尼的 APP 里呢也有均衡器，但是呢比较繁琐，没有博奥的均衡器那样的界面人性化。使用起来方便，所以呢，我在使用索尼 APP 的时候呢，基本上是不会去碰均衡器的。然而在使用博奥1.8的时候呢，我倒是非常乐意去调节均衡器，找到我最想要的听感。
那么我之前在上一期也说过，博奥的这款耳机呢，在连接上有一些小问题，经常会呢左耳或者右耳呢一瞬间没有声音。那么在连接问题上呢，这3款耳机呢在不同程度上连接都有一些小问题。那么最为严重的就是博奥的这款耳机，其次呢是索尼的，发挥较为稳定的是 BOSE 的这款。值得一提的是呢，索尼的 APP 里面有一个功能叫做稳定优先功能，在默认状态下呢是音质优先功能为开启状态。那如果你在外界呢感觉外界的干扰因素比较多，听音乐的时候呢经常会断断续续呢，你可以开启稳定优先功能。这个功能开启之后呢，耳机的音质呢会有一定程度的下降，但是呢稳定性会大大的提升。那刚刚说了这么多功能啊，这个 BOSE APP 上面呢一个也没有啊。BOSE APP 上呢只有一个功能，其实呢我个人呢觉得这个功能非常实用。但是呢，索尼和博奥都没有这个功能，就是找回你的耳机功能。BOSE 的 APP 呢，可以定位你的耳机。对于那些经常会掉耳机的朋友来说，特别是这种小物件啊，这个功能就显得非常实用。那么接下来说一说通话的功能。首先呢，这3款耳机呢都是自带有麦克风的，全部都可以用来打电话。那么就通话质量上来说呢，都非常的清楚。如果一定要排一个序的话，可能是 BOSE 的是最好的，然后索尼和博奥的位居第2。那需要注意的是呢，在打电话的时候呢 ，BOSE 和索尼呢都是只有一个耳机是通话耳机，也就是说只有一个耳机是出声的。那对于 BOSE 来说呢，是右边这个耳机出声，索尼这款耳机是左边的耳机出声，而博奥呢是2个耳机都出声啊，非常有意思，他们就是不一样啊。那不管怎么样呢，我对打电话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要求，也并不是说你一个耳机出声就不好，只要打电话能听得清楚就可以了。那我除了用这3款耳机测试了通话质量之外呢，我还用这3款耳机看了视频。然而看完视频之后的结果呢，让我非常的吃惊。首先呢，博奥的这款耳机在看视频的时候没有任何的问题，非常的正常。然而当你使用索尼和 BOSE 这2款耳机看视频的时候，你就崩溃了，因为这2款耳机的声音啊有巨大的滞后，延迟非常的高，简直无法正常的看完一个视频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是买了这个耳机，除了听音乐，你也喜欢用它来看视频的话呢，那索尼和 BOSE 这2款耳机你都不用考虑，直接选购博奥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来聊一聊音质了。那么首先说呢，这3款耳机在音质上的表现呢都非常好，没有任何的杂音，该有的低频和高频的表现都非常过关。那如果一定要让我来主观的选择的话呢，我还是更倾向于博奥的这款E8。主要原因呢，就像我上一期视频所讲的，还是它的这个自定义的均衡器起了很大的作用。在我听取不同风格音乐的时候呢，我可以根据我自己的喜好来调节均衡器，达到我最想要的一个听感。那这样对我来说呢，听音乐的效果是最好的。那如果要说第2名的话呢，这就比较难了。我可能还是觉得 BOSE 比索尼好那么一点点吧。主要原因是 BOSE 和索尼这2款音质都非常好，但是 BOSE 在低音部分呢更为丰富，用劲更狠，让你听那个动次大次听的更爽。好的，那么总的来说呢，博奥、BOSE 和索尼应该说是各有千秋，但是在我眼里呢，都是3款非常优秀的产品。那我希望呢，这个视频能够帮助到你选购你心仪的无线蓝牙耳机。好的，这就是本期的插话机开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I'm gonna let you in on a little secret. Every day, once a day, give yourself a present. Don't plan it, don't wait for it, just let it happen.